就要办理想念但更想发财的创业狗 Esther。我也不知道我到底是不是得了新冠还是怎么了，但我从昨天晚上开始就鼻塞，然后今天一整天就也是鼻塞，喉咙有点痛，然后头特别晕，就是非常疲惫虚弱的感觉。我也不清楚怎么回事，我感觉我最近还挺乖的，就是除了必要的出门，其他时间我都不出门的。但是还是出现这样的症状，我还是特别担心。然后我自己摸额头，就是好像烧也好像不烧，然后这个额温枪它坏了，就是测出来的温度我给你们看一下，35.3度。现在是晚上，我也没有办法去买这体温仪或者额温枪，只能等明天。希望不是得这个病了吧，我真是心里还蛮担心的。9月4号，法国的确诊病例已经有8975例了，今天的确诊病例也有4000多例，已经是处在2次爆发的巅峰时期了。我就是心里还是有一定的侥幸心态，因为我就是最近这一周都比较累，比较疲惫。昨天晚上只睡了4个来小时，再加上昨晚睡的时候又是开窗直对着头吹的，我在想是不是着凉了，然后加上疲惫导致我有点感冒这样子。所以我现在是打算去买个乌鸡汤给自己补一补，然后今天晚上好好睡一觉，看明天会不会恢复，就是说只是自己简单着凉而已。我已经打包回来了，叫了一个四季豆乌鸡汤，炒了一份小的米饭，我炒的米饭。反正先给自己补一补喽，最近是吃也没有吃好，休息也没有休息好。就算是得病之前也要吃一顿好的嘛，对吧？好好吃一顿，说不定明天睡觉起来就没有这些难受的症状了呢。再吃吧。乌鸡汤料很足，味道也很好喝。我已经吃好饭了，喝了汤感觉舒服了好多，然后就去洗了一个热水澡，我现在感觉舒服一点，但头还是很晕，然后我还是蛮难受的。我不晓得是因为我咽炎的原因还是怎样，反正还是蛮担心的。又熬夜到凌晨2点。大家早啊，我昨天晚上又熬夜了，眼睛都是肿的，然后双眼皮都没有了。然后早上起来呢，就是喉咙还是有点难受，然后有点咳嗽，我不知道是因为我咽炎的缘故咳嗽还是怎样，反正我觉得有点害怕。然后你看外面天气挺好，但是我还是穿的这厚的衣服，我有点害怕着凉或者怎样。然后我刚刚去买了那个额温枪，然后我今天早上也吃了感冒药。今天下午呢，我也请假了，然后我就想今天回去观察一下，希望没有发热吧，就只是普通的着凉而已。然后今天早上跟我一个朋友打电话咨询了一下，他说法国现在核酸检测测了也没有用，因为它只是测你身体中有没有抗体，并就是测不出来你到底是普通的感冒还是说得了新冠，所以去测也没有用，只能说先在家观察一段时间。之后有什么情况我会及时的密在入。今天先这样吧，拜拜。